披萨拉丝1.5米，挑战成功。水果巧克力串，然后我们就各种吃，各种吃，各种吃。完了，我感觉我们俩有点废物。开心吗，徐总？好的，进来了，入座了，2个人消费159.8。耶，快点开餐！开餐。章鱼烧披萨，啊，你来个炸鸡披萨。口水流下来了我。我们要有战略。战略对。对，榴莲披萨。我想要那个。这个是吧？看看他家这个好吃还是达美乐好吃。来点串，可以吧？可以。浅尝，这个我爱吃。这个可以。一个就。好。这个浅尝这样子。好，条子。耶。炸鸡。妈呀，口水流下来了。干就完了，炸鸡。芋泥烧蛋奶，听着就好吃。这个先整一点。